我们现在讲一首母亲，母亲啊，我先弹一下，西调。下面讲一下怎么弹啊？我这个谱呢很奇怪，都没有写完整，为什么呢？我就让大家有个锻炼啊，那大家一起来以后即兴伴奏，有时候没有谱啊，只有右手而没有左手。我这里右手有了，左手没写完，右手也没有写纸吧，所以我大家跟大家一起相互来体验。来看一看怎么样解决这个右手是守卫的问题啊，左手呢是那个和弦的问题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来搞一搞，好吧？看看大家能学到，跟能学到很多东西，以后老师啊没有辅导的时候，你们自己也可以，是吧？啊，好，先到这里啊，先到这里啊。这个一般民歌呢，它是两小节为一句，两小节为一句。我现在写了四小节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少少的东西哪里来的？这句高音多到中音多，音很多，音很多啊，是吧？我们的手可能没这么大，就是放这么大就不好弹，要借来借去的。所以我想就用米，我们先看到这里，看到这里是米少的守卫，最高音是哆。最低音是咪，是吧？咪少都是位啊，幺二五指啊，那么少就是二指，拉三指都是五指，这样就比较简单。咪是一指，然后翻一个手，这两个手翻成一个连音一指啊，咪少都是位，翻一个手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咪来呢，咪来怎么弹呢？我们这个一指啊。这个咪呀 这个咪现在是可以，现在这个咪是放三指的，但是我没有声音的啊，没有声音的换指啊，换成一指啊，啊，这个没有声音应该这样换啊，这个慢慢写不太好写，写在当中，写在当中，因为它不弹这个音的，啊，它换好了再弹的啊，不是说弹了这个音再五声换指，是先换好了在这里写不清楚。这个咪不弹，咪不弹换成一指哈，咪来七度守卫，咪少西来，啊，咪少西来守卫，七度的守卫，咪少西来，一二，啊，一二，这个西我们用四指了，因为它当中，因为它还有个拉嘛，拉要用三指啊。这是这个守卫，前面是哆咪嗦守卫啊，到这里是哆咪嗦守卫啊，到这个咪写错了，到这个咪是哆咪嗦哆守卫啊，到这个咪啊，
然后这里呢，南渡是借用，然后再回来米来，这是米少西来气候间所谓。好，这句又回到跟上面一样的，这句是标准的米少都所谓啊，是吧啊？那么就是了，还是米嘛，就是米少。你这个也可以说米少都所谓啊，因为你这个就借了一个瑞嘛。啊，接了一个音嘛，这里就米少的时候下来，喇喇可没办法了，八度了，八度了，啊，八度了，八度了，那个喇叭咪啊，那个咪是三次，所以这个。